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。传闹。灭火，灭火！我推个脚。现在是2点，快2点半，超你还没有睡着是为什么？我根本无法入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面有个在打呼的人，对吗？是谁呢？是。这衣服他会不会拍？真是，你看刚才录红底。传闹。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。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。我还有非常繁重的任务，一晚上全毁了，全毁了，我们根本睡不着觉。我代表所有跑男，我抗议在这样的地方睡觉。